为什么二哥哥受伤了？为什么二哥哥的烙印线有一个一模一样的？为什么我什么都记不得了？头好疼。魏无羡越想越觉得脑子里好像有根筋扯着似的，疼得他发抖。魏婴，魏婴，你怎么了？蓝忘机还没来得及回答他的问题，便看见魏无羡抱紧了自己的脑袋，缩在了他的怀里。二哥哥，线疼，二哥哥，亲亲我，亲亲我好不好？娘亲说过，亲亲就不疼了，亲亲就不难过了。好，好。蓝忘机慌忙搂紧他，一个一个的吻落在魏无羡的头顶、额头、面颊、鼻梁、嘴唇，就这般慌乱的亲吻了许久，魏无羡才慢慢的缓了过来。原来娘亲说的是真的，亲亲真的可以不疼了。二哥哥，你疼不疼啊？魏无羡慢慢的将手附在那枚烙印上，慢慢的抚摸，慢慢的，不疼。魏婴这是在心疼我吗？没事，羡，亲亲就不疼了。魏无羡将温热的唇附在烙印上，一下又一下的吻着，吻到蓝忘机觉得那一小块皮肤烫得很，仿佛要发烧了似的。二哥哥，以后羡陪你，羡保护二哥哥。魏无羡满眼心疼地望着他的二哥哥，仿佛这样就可以让蓝忘机少受些痛苦。好，他哽咽了2声，最终还是回答了这句略显天真的誓言。魏婴，我的魏婴，我终于听到这句话了。他紧紧地抱住怀里的魏无羡，沉浸在他求来的那句誓言中，不愿醒来。魏婴，求你别那么快就打碎这句誓言，即使你是在什么都不懂的情况下说出的话，但也请让我把它当成寄托。我想要在有你的世界里活下去。蓝忘机本不想让魏无羡发现自己背后的界边伤痕，毕竟魏无羡只是见了个烙印就心疼成那样了，若是看见了边痕，怕是更难过了。可没想到，他在搂着魏无羡安慰的时候，魏无羡的手还是摸到了他背后纵横的界边痕迹，还非要他转过身去给他看。果然，等他再转过来，又收获了一个哭得满脸泪痕的魏无羡。他心疼地抱着魏无羡亲了又亲，又任由着他将自己背上的界边痕亲了一遍又一遍，亲到他整个后背都烧了起来。二哥哥，羡以后一定乖乖听话，二哥哥别再受伤了，羡这里不舒服。魏无羡手捧着心，眼泪汪汪地看着他，看得他心都快化了。好，他又低头在魏无羡的双眼上亲了亲，才彻底将心底的那份激动压了下去。魏婴真的在心疼他，魏婴是不是有点喜欢他了？果然，蓝忘机此人对于有关魏无羡的一切都敏感极了。他一冷静下来，便发现冷泉之中竟有2股魏无羡的神识，一股是自己怀里抱着的这个魏婴体内的，那另一股呢？他瞬间便反应了过来，这冷泉之中怕是留存着魏无羡的一缕神识。魏婴，我带你去看兔子好吗？蓝忘机搂着魏无羡，突然开口说道。好。果然，魏无羡2辈子都喜欢极了他送给蓝忘机的那2只兔子。蓝忘机见他同意，便缓缓抱着他走向岸边，又将他擦干，将蓝氏家袍穿得端方雅正得很。蓝忘机将衣服穿好，便直接从乾坤袋中拿出了忘机琴。魏婴，等我一会儿。说罢，他便娴熟地奏起了寻魂。魏无羡点点脑袋，在一旁默默地站着，他觉得这曲子好听极了。他听着竟觉得浑身舒适，刚刚疼得发紧的胸膛也不疼了，因着风寒而变得瘙痒疼痛的嗓子也渐渐舒适了。蓝忘机静静地弹奏着曲子，看着冷泉之中有星星点点的光聚集在一处，慢慢地融进了魏无羡的身体里。果然，魏婴有一处神识在这。这神识也不知是什么时候跑来的，也许是四处飘荡随机而来，又或者是感应到魏无羡在云深不知处，自己找了过来。居然在冷泉，蓝忘机没时间多想着神识是怎么来的，忙收起琴去把魏无羡的脉。果真，魏无羡的伤病全都好了，甚至比他上一世成为老祖后的身体还要好上一些。虽然对于修仙之人来说，这具身子还是弱的可以，但总比之前常常生病的躯体要好。而没能感受到灵力，蓝忘机也并没有放在心上，只当他是忘了一切，
所以不曾使用灵力。终于，他找到了魏婴的第4魄吞贼。终于，他的魏婴能健健康康的活着了，不必再受病痛的折磨。魏婴，感觉如何？蓝忘机看着面前呆呆愣愣的魏无羡，急着发问。二哥哥，好好听啊，羡好舒服。魏无羡一回神，看着眼前英俊的面容，忙绽放出大大的笑容，扑向自家二哥哥的怀里。蓝忘机接着怀中笑得开心的魏无羡，也没忍住将唇角向上勾了勾。魏婴开心，他就开心。收回了吞贼，魏婴身体大好，他也不必担心在外吹风会让魏婴感染风寒。于是便带着他顺路去到了后山圈养兔子的地方，看着他和兔子玩得开心。二哥哥，我们帮他们找些伙伴吧。魏无羡看着2只兔子彼此玩得开心，突然觉得后山只养着这2只，有些孤寂。好，蓝忘机未曾多想，应允了他想要帮兔子找些小伙伴的想法。看着魏无羡满山跑着抓兔子的背影，是不是还回头望望他，冲他灿然一笑？蓝忘机突然酸了鼻子，他好像看到了当年那个无所畏惧的少年，站在云深不知处外院的院墙之上，冲他笑得灿烂，问他：天子笑，分你一坛，当作没看见我行不行？那年的魏婴不用拔剑便能同他打成平手，后来的魏婴不知为何再也不愿拔剑。那年的魏婴还是云梦江氏洒脱不羁的少年郎，后来的魏婴是人人惧怕的夷陵老祖。那年的魏婴眼睛里还有星星，现在的魏婴眼睛里的星星又出现了。愿魏婴往后也能笑得像今日一般灿烂。战，愿以性命护之。蓝忘机这天陪魏婴在后山玩了许久，直到2人被讲完课正在散步的蓝启仁和蓝曦臣撞了个正巧，于是蓝忘机就被自家兄长请到了韩氏。当然，同行的还有叔父和怎么劝都不愿和他家二哥哥分离的魏婴。叔父，兄长，我想带魏婴下山。蓝忘机坐定的第一句便是向蓝启仁和蓝曦臣告假。魏无羡此时正坐在蓝忘机的身边，捏着他的衣角玩。听见二哥哥叫他的名字，还以为是在唤他，抬起头看了一眼身边的蓝忘机。蓝忘机余光瞥见身边人抬头望他，也低头去回望他，又伸手将玩着自己衣角的手握在了手里，还捏了捏心上人的指尖。感受到二哥哥的温柔，魏无羡冲着他笑得灿烂。蓝启仁看着眼前丝毫不避讳的2人，突然觉得气血有些翻涌，连话都不想说了。忘机怎么如此急切？魏公子的风寒养好了吗？蓝曦臣在魏无羡生病的日子里时常去探望，魏无羡也对这个温润的蓝大哥充满了好感。今日带他前去冷泉疗养，找到了第4魄吞贼，如今已然大好。蓝忘机一边感受着手心传来的温热，一边向蓝曦臣解释：叔父，既然魏公子已经大好，那便让忘机带他下山去寻其他魂魄吧，早日找全，也能让忘机早日安心。蓝曦臣看着蓝启仁，出声替弟弟恳求。